我不知道在这个擂台上能不能讲。我确实收到消息了，你得听好，这是个非常重大的事情。现在有人已经给这几个人发信息了，准备凑着100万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小南。郭强和王万里事件到底谁对谁错？是郭强不讲武德倚老卖老，还是王万里狂妄至极目中无人？婆说婆有理，公说公有理，谁也难辨是非。郭强和李宁更是放出狠话，只要王万里不道歉，这事儿就跟他没完，并且当场就要离开擂台，撂挑子不干了。我道歉，你答应我道歉，好吧？嘴炮下去吧，嘴炮下去吧。可是王万里年轻气盛，想道歉不可能，除非把自己打败，从而导致郭强带人直接离开。事情愈演愈烈，直接把师傅也牵扯进来，导致曾经的好兄弟李宁还要挑战一龙。李宁今天发作品艾特我，没艾特我，是有人艾特我的。他发作品就像说，万里要挑战郭强，他就要跟我干。这个擂台上的也是个江湖，想打都可以，够胆您就来。既然敢摆擂，就不怕有人挑战，有胆你就来。当天晚上，除了韦高杰带人去站台，其他人无一人到场。很多人都认为是师傅太护犊子。对于这件事儿，一龙当场表明了自己的立场。现在直播间都说我护犊子是不是啊？说万里害了我是不是啊？我再给大家说一遍，能够在郭强踹万里一脚，我没有说是对郭强怎么样，我认为我已经很公正公平了。无论如何，我也不会对郭强怎么样。但是我已经万里已经扇了两个耳光了，我已经扇了万里两个耳光了。如果我一龙如果护犊子，当然也有一些相方面啊，但在大局面前，我一龙你我在搭擂台，我如果没点格局，没点舍己从人的格局，我不配搭建平台，没有资格。景总得有结束的时候，作为师傅，格局大有度量，出来圆场啊。这样吧，我圆一场吧，好不好？明天我们可以调整一下，没问题。就是呢，万里有很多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万里也可以给大家伙道歉。另外我呢，表达也不到的地方，确实如此啊。我给直播间朋友们，以及给现场的朋友们，还有这个来比赛的兄弟们，我给你们致个歉，感谢你们的支持和理解。我们做的不到的地方，多多海涵，谢谢你了。师傅带头致歉，让人佩服。随后更是让徒弟王万里为大家以及前辈们道歉，再给大家伙所有人以及台下幕后的以及前辈们都致个歉。再有事了，不是咱的事了，要打的话，让你打行了啊。好，师傅，我是这样认为的。有很多的粉丝跟我说，他说如果他没有踹你那一脚的话，你可以道歉，但是他踹了你一脚，你不应该道歉。但是既然师傅说了，我给大家道个歉。我万里错了，我还年轻，希望大哥姐妹们多提宝贵的意见，我错了。行，翻过去吧。此时中国搏击名将郭喜闯竟在擂台上爆出猛料，让王万里蒙圈了。但这个话我不知道在这个擂台上能不能讲。我确实收到消息了，你得听好，这是个非常重大的事情。现在有人已经给这几个人发信息了，准备凑着100万呢。一百万什么意思？凑着100万就是找龙哥，知道没？我办法就直接找他，找我打一场。对，现在我已经收到消息了，不光我一个人知道了，现在最少可能是8家到15家。现在至少有8家到15家俱乐部正在秘密筹集百万巨款，要挑战一龙，倾其所有也要把一龙整得下不来台。对于这件事儿，一龙竟是这样表态：我知道，从2020年、2019年。就一直有一个传闻，就是要跟我打比赛都能红都能火好几个。现在呢，不光外边人有这想法，内部的兄弟们也想跟我打一场。我知道都想上热搜，都想成名，都想走捷径，没问题。那个人我不知道你是谁，准备好了来试试，看我老胳膊老腿行不行。对所有人的挑衅，作为徒弟的王万里当场喊话对方，想挑战师傅可以，必须先过他这一关。要给我师傅打，先从我身上踏过去。龙对于这件事儿也是见怪不怪，实力大家有目共睹，更不是被吓大的。哎呀，咱们什么事儿没见过呀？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啊？什么欧美日韩的高手没见过？又不是没输过，怕吗？我有150场比赛的经验，战绩在摆着呢。是谁？你尽快给我浮出水面来。我个人认为，大家都是武林中人，一龙很有风度。万里为师傅而战，年轻气盛可以理解，不过练武还是要分辈分的。
擂台上想要别人尊重你，就得用实力说话才行。练武之人必须要有血性，不服就干才是真功夫。各位大佬对于这场比赛怎么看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